差不多。好吧，买吧，好吧，200多。这边的就是460的样子。好的。啊，你要买嘛肯定。我价钱问到吗？我说拿着他嘛，我又不是好远。哎，我这个也是啊，也带要分的。那个得500多。这个要500多，最快最贵，也要贵点。那倒是不是要吃点贵？所以说这个呢，它就是几人钟啊多，晓得吧？没几人钟啊多。对，这个。哎，东西不一样。它这个有8个节能灯管，晓得吧？啊。照相要给钱的哦。这个开完超了哇？这个要100多瓦。100多瓦。但是你平时只开1个，你开10个。他平时他这几天也够亮了。开20多瓦是吧？看你正常打麻将的时候，有时候看不到啊，你就把开开。一般看得到的时候，也没得必要开那么亮噻。那就这样。I have to say, trippiest flights I've seen in the world. 这张票100块钱哦。开玩笑。How much? How much? 200? 200，它是好多钱，这是扔了的意思。哎。都他问多少钱哈？我200块钱。Definitely bright lights in China, huh, Stone?